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烟火味厨房。夏天是丝瓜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也是一年当中最好吃的时候。今天用丝瓜分享一道好喝又营养的丝瓜汤。首先把丝瓜的外皮削干净，头尾的肉质比较老，切掉一小部分，然后再切成小条。瓜瓤的含水量特别重，而且很容易发黄。瓜瓤也不要直接扔了，可以用来做饺子馅，也是非常的美味。接着我们再来把丝瓜切成斜刀片，因为含水量特别重，所以我们的丝瓜也不需要切太薄，像视频中这样大约切成1公分左右的厚片。我们尽可能的切均匀一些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如果不会切片的，也可以切成小条或者是小丁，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今天的丝瓜颜色翠绿，看起来也特别的鲜嫩。全部处理好，放在大一点的碗中备用。接着往碗中加入小半勺的食盐，然后再加入少许的白醋。因为丝瓜和空气直接接触的话，很容易氧化变色。把食盐抓拌至化开，放在一旁浸泡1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准备一小块前腿肉，切成薄片，我们尽可能的切薄一些。有条件的一定要挑选前腿肉，因为前腿肉肉质细腻。其实瘦肉也不需要太多，一小块就可以，主要是用来增加一下鲜味。然后再切成稍微细一点的肉丝，今天的肉丝也是越细越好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把切好的肉丝放在大一点的碗中，加入胡椒粉、1勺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，这里我们就不需要添加别的调味料了。加入少许的清水，充分的抓拌均匀，使肉丝的表面都能够裹上薄薄的一层淀粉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小把白玉菇，简单的给下刀，切成大约4到5公分左右的小长段，全部切好放在清水中。因为白玉菇看似非常的干净，其实在生长的过程中难免有一些虫卵或者是细菌。清洗干净，然后再用力拧干水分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所有食材准备好，我们开始操作。准备一锅开水，把白玉菇倒在锅中，腌制好的肉丝也倒下去，用筷子稍微的翻动一下，这样可以防止肉丝粘连在一起，但是不要用太大的力气，不然肉丝很容易脱浆。千万不能煮太长时间，大约煮20秒左右，直接捞出来过凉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小碗，往碗中打入几枚鸡蛋，鸡蛋的数量也是根据家里人口的多少来定。食材准备好，我们开始操作。起锅，加入平常炒菜多一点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，把准备好的鸡蛋倒在锅中。今天的鸡蛋不需要打散，刚下锅的鸡蛋不要直接去动它，大约煎至2分钟左右，底部完全定型以后，稍微的放动一下锅，这样可以防止鸡蛋粘锅，同时还可以使鸡蛋受热更均匀。开最小的火，靠上锅盖，大约焖2分钟左右。这一步的目的是使蛋黄快速的成型。大约2分钟以后，稍微的放动一下锅，这个时候的蛋黄也慢慢的定型了。煎制成视频中这样翻过来煎另外一面，我们要把2面都煎至金黄，煎出香味。用锅铲按压一下，感觉没有回弹，证明现在的蛋黄也已经完全的定型了。接下来简单的给下刀，这样方便入味，同时也方便老人和小孩食用。现在的鸡蛋颜色金黄，
看着也非常的有食欲。全部切好，放在准备好的盘中备用。现在的丝瓜也已经浸泡好了，加入了食盐和白醋，一点都没有氧化变色，倒在肉勺里面控干水分备用。另起锅，加入少许的花生油，有条件的加入猪油，把丝瓜倒在锅中。我们要提前把丝瓜炒一会儿，主要是把表面的水分炒干，炒出香味。丝瓜营养丰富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以及膳食纤维和蛋白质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具有抗氧化作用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促进胶原蛋白合成，有助于保持皮肤弹性，预防坏血病以及固诊维生素 C 的缺乏症。平常适量的多吃一些丝瓜，对身体好处多多。全程开大火，大约翻炒3分钟左右，把丝瓜炒出汤汁。很多朋友省略了炒制这一个过程，直接放在锅里面去煮，那样做出来的丝瓜汤清汤寡水，一点都不好喝。接下来往锅中加入开水，开水的量也不需要太多，没过丝瓜稍微多一点点就可以，因为丝瓜本身含有大量的水分。接下来把焯水的白肉锅和肉丝倒在锅中，处理好的鸡蛋也倒下去，稍微的翻拌一下，使所有的食材完全的融合。接下来加入1大勺的食盐调味，少许的胡椒粉，这里我们就不需要添加鸡精或者是味精，因为丝瓜本身就特别的鲜，不管是炒丝瓜还是做丝瓜汤都不能加鸡精味精。大约煮2分钟左右，把汤汁煮至奶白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碗，往碗中加入准备好的枸杞、葱花，一道营养又美味的丝瓜鸡蛋肉丝汤就这样做好了。当鲜嫩的丝瓜、蟹号金黄鸡蛋搭配弹牙肉丝与爽滑的白肉锅，稍微的炖煮一下，就是一锅鲜香四溢的家常靓汤。脆脆的丝瓜吸饱了汤汁，鸡蛋鲜香入味，肉丝滑嫩多汁，白肉锅清脆爽口，喝上一口真的是暖身暖心又暖胃。不管是作为家常菜还是用来招待客人，都是非常的有面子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您的厨艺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另外头像还可以看到更多家常菜制作视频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